万学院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和你们一起聊职场的敏敏老师。我辛辛苦苦做了一年，年底汇报的时候啊，旁边那个每天什么都不做，就只用一个花里胡哨的 PPT 就压过了我。你要的五彩斑斓的黑，我画不出来，爱找谁找谁吧。旁边的同事啊，是领导家的侄子，每天什么都不干，哎就罢了，还净添乱。同事就知道甩锅，明明上次是他的问题，可是领导问起来，他却说是我的问题。那不是我的工作，你找别人解决喽。哎，现在同事啊，关系真的是很难处理，各种同事关系错综复杂，有仗着自己资历老 PUA 其他同事的，有工作态度比较消极、非暴力不合作的，还有关系户各种走快捷通道的，不干活只领工。跟这些难搞的同事打交道啊，让人各种难受，绕不过还推不动，真的挺让人头痛的。同意的小伙伴们可以扣一。其中啊，很常见的一种问题呢，就是同事消极怠工。今天呢，我就这个问题，咱们来聊聊。你可以把你碰到的也打在弹幕上，或者呢留言给我，没准呢下期啊，咱们就帮你的烦恼出点子了。话说我24岁，刚进职场不久呢，有一次领导派过一项项目任务，这个任务呢涉及到跨部门的同事，其中呢有一个资历比较老的同事，真的挺令人头痛的。你不跟他打交道啊，你不知道，一合作我才发现他就是个摸鱼怪，该他的活不干，真不知道他对上面是怎么糊弄过去的。但是这苦了我呀，我级别又没他高啊，又不能命令他干活。他不干这活呢，我任务又完不成，但是我任务是有个时间规定的，对不对？愁的我呀，我每天真的是觉都睡不着。随着我在职场的成长啊，发现这种事情其实发生几率还是蛮高的，你不能回避它，咱们得面对它。但是呢，他不干活你也不知道怎么办，对不对？例如其实在我们像设计师和业务部门之间啊，产品经理和程序员之间，只要是需要和同事合作的项目，就难免会遇到这种消极怠工的同事。今天呢，我就给你支个招，应该说是支几招哈，你可以试试看，毕竟呢我们总得要努力尝试过，也对得起自己的埋头苦干，对不对？第一啊，凡事沟通是最重要的，你表面看到的有可能不是真实的情况。首先呢，吵架肯定没用，你可以在午休呢，或者找一个其他比较休闲的时间，你就找他聊一聊，你看看他是本质上就是个坏心眼的人，还是因为他可能只是因为情绪不好啊，或者是他其实也有他的困难，本质上呢他还是个好人。这个时候啊，你谈话的重点呢，你就放在对方的感受上，你聊聊他的处境啊，他的挑战啊，你向他吐吐苦水，对吧？大家都是打工人嘛，都不容易，相互理解包容一下，那办法可不得你们俩才能商量得出来吗？比如啊，我当时其实碰到那个情况，我可以去找那个人聊一聊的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我的这个项目对他来说到底是本职工作呢，还是额外的工作，他最重要的考核指标是什么，那我的这个项目对他的 KPI有没有积极的影响？站在对方的角度，看看能不能和他达成共识，让他对我的项目呢可以更上心。当然啦，沟通后啊，你也有可能会发现是另外一种可能，就是这个对方他可能就是恶意的出发点，他就是绿茶行为，就是上班摸鱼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就要采取另外的方法了。第二，有没有办法绕开他把活干了？比如说啊，那个人所在的部门有没有其他的同事，你手头的这个活呢正好也有合适的理由请他来帮忙。所谓合适的理由，就是他也能从你的这个项目当中获益。第三，就是你要寻求你的领导的帮忙。你想你都已经这么不高兴了，那我们就应该要让领导知道一下正在发生什么事情，这也其实在给你的领导要打一个预防针，毕竟啊，我们不能让恶人先告了状，对不对？当你一定要去找你的领导当面说这个的时候啊，你可以做以下两个准备。一个呢，是先整理一下同事对你的工作产生了哪些负面的影响。这里要记住啊，我们一定是着重在对工作的影响，而不是着重在人身攻击。他怎么怎么欺负你啦，让你难受啦，要客观地描述对方的行为对工作和项目的不好影响。二啊，是寻找同盟和战友，你可以观察一下这个同事除了对你的工作有影响，
之外，那它是不是也影响其他人工作了？如果你找到了不少的同盟，那么恭喜你，来自多方面的负面反馈肯定比只有你一个人反馈效果要好很多。不过啊，你这里要非常小心，就是你要判断清楚事态的情况，我们不要做人身攻击拉帮结派，我们要就事论事，只需要让同样深受其害的同事们知道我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这种情况下呀，摸鱼怪有很大的可能性会被公司正确处理掉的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搜罗了这些对付办公室难搞的人和事的一些小技巧。那技巧呢，毕竟不是万能的，如果前面的方法最终都没能解决你的问题，那你说怎么办呢？那我想说啊，实在打不过惹不起，那咱们就躲吧，尽量绕开他，减少他跟你接触的机会。再不济啊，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，对吧？一份工作而已，只要你尽力去做去解决过问题了，那么你对得起自己，也没必要跟自己那么过不去，对不对？该更新简历更新简历，谁知道下一个更好的老板和更好的工作机会不是在等着你呢？好啦，我是和你们一起聊职场的敏敏老师，希望我们都能变成更好的自己啊！如果你觉得有帮助的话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关注转发。如果你有任何的职场问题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次见。